你看现在连两轮的市场啦，四轮的市场都是在吹电动风，大家有没有计划明年也来电一下呢？我们来看一下2023年到底有哪一些值得大家期待的电动车呢？有、哎、我们明年我觉得刚才德哥讲过，明年真的很热闹，不管是休旅车或是电动车，我觉得电动车已经进入了那种百家争鸣的战国时代。我们来看一下明年我们这边列举的五部，首先我们看一下 Volvo 的 C40 Recharge。C40 Recharge 就是它的 XC40 Recharge 的算是跑车版本。对对对，斜背版本、嗯、比较跑车化。那其实呢这个在2022年呢它11月就已经引进来，有进的少部分的，大概对对对，有挂牌，有挂牌的，对对对，还没有上市，怎么挂牌？这个等一下我会来讲一下哈，为什么他们做这样的操作？而且现在经销商传出来的一个正式售价是229万，比他原本报价234便宜了5万块哦。所以那你看呢，在对比他 XC40 的 Recharge， 它有双单马达的跟双马达，双马达是219万，所以它再贵10万，等于说 C40 是贵了10万。嗯，那。以这个它以比较跑格化的一个设定，所以你看它是双马达，前后双马达四驱，然后呢它一样有搭载这样的一个，它有408匹的马力，然后0到100呢只要4.9秒，嗯哼，对，那大概有78度电，然后续航里程大概456公里、哦、所以其实它的不管是动力啊或是在续航里程都表现得蛮优秀的。然后 Volvo 也讲了它的快充，因为它是支援150kW 的快充，所以10%到80%在30分钟以内。所以这个呢，那刚才冠宇讲说，哎，为什么2022年11月它就已经传出挂牌？那其实 Volvo 觉得，我觉得这是 Volvo 的一个操作手法哈，它会把，因为它这部车是正式要在2023年的第一季才会正式上市，但是它去2022为什么开始就引进来？因为他已经先接单了，而且呢也开始陆续交车了。今年到2022年底了，大概有70辆。然后这样子7辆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这波还蛮厉害，就是说，因为他爸一公布，消费者等太久，给一个明确时间，消费者就会啊，就好像要等很久，他就没有很明确的一个时间。来我就先交，来就先交，来就先交。只要你订车，就前面有订车的，对对对，他就先交，对对。所以他也没有跟消费者讲说，我一定是什么时候会上，所以等于消费者不会有个预期说，我要等很久。好，所以这个是他的行销策略。我们来看一下神用的这个 Corando eMotion。我们知道 Corando， 他在2022年呢已经推出了全新的一个算是中型的休旅车，他这次呢要推出的电动车了哈。那这个其实它的能源，它是在2022年8月能源局就有一些数字，送车的数字的。真的、哦，这台 Corando 也来啊。对 ，eMotion， 对对对。哦、然后它的能源局公布的数据大概是车重大概2000公斤，然后它大概呢大概有可以行驶的距离大概是350公里，它没有讲它现在搭载了多少。所以它算是 CUV， 因为以它行驶里程来推估的话，对对对对 ，CUV 它是属于一部比较中型的一个 CUV。嗯哼。所以呢，那相对了，我相信它的价位呢，应该算是会比较有竞争力。嗯。我在猜大概是大概150万左右了哈，以它这种比较中小型的，嗯、了解。然后大概可以行驶大概350公里。188匹，所以属于算是比较中规中矩版的一个比较实用的。其实就看 Kona EV 大概就可以知道，大概就是那样的一个集聚哈。那这个比较明确，它大概2023年3月就会跟消费者见面哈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 Citroen eC4， 这个 C4 大家应该有印象，去保家刚当初在引进这个 Citroen 的时候，第一代有进来，它第一代是属于先辈车，嗯，那这是全新的第三代，它已经变成什么一个跨界的休旅车。你看它也是采用斜背式的，然后底盘稍高一点，这个是现在一个设计的一个主流，一个新的车型出来。那这部呢，它采用的是纯电动，那它跟什么它的兄弟普秀的 E2008 是一样的，对，还有摩卡一，对，还有摩卡一，嘿，对对，他们都是兄弟车哈。所以你可以看，大家可以看到这哈，我们看。它大概跟E208，所以它大概有也是搭载大概50度电，然后呢马力比较小，135匹，然后可行驶的里程也是350公里，所以我觉得是一部比较实用务实的符合都会的一个中小型的电动车。没错，那当然它的造型跟内装设计就是有一贯 Citroen 那种非常非常大胆哦前卫的这样的一个设计、嗯、所以这是它不一样的一个另类手法。那这个呢会在明年2023年的第二季会上市，哦、嗯嗯，那价位呢大概会比1208它现在定149.9嘛，嗯，那它应该会比它稍高一点，稍高一点，对，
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两部，我觉得就是同一个现代集团跟 Kia 嘛，他们一个同一个集团。我们看一下 IONIQ 6，我们知道 IONIQ 5呢，在国内卖得非常非常的好。那以现代以南洋他们现在在台湾的节奏是一年推一部电动车，所以这是2023年他们会推出的一个电动车。这是属于现代的第二部电动车，就是它也比较中大型的一个房车，它现在也推出了这个房车。你看它的轴，它的车长呢4.8米多，然后车宽接近1.9米，车高低于1.5米，然后整个轴距呢接近3米，所以它属于中大型的一个电动房车。那它这边呢，我们知道现代 Kia 他们搭载的电动，他们的锂电池呢都是比较属于，它有分有比较，比如说50几度电的跟70几度电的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它的采用的都是800伏，然后支援350瓦 K 的一个快充，所以它10%到80%很快，十几分钟就好，18分钟到20分钟，所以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。然后当然相信它整个的一个，而且它呢，你看它的非常的流线。它的风阻系数才0.21，所以也表现得非常出色。而且他说，现在据车厂说，他公布出来一度电可以跑7.19公里。因为它的风阻，它整个的考量，对，如果它再搭上大电池，没错 ，long range 的话，对，所以呢，他说他在北美目前是电动车油耗电耗算是最出色的。是哦，7.19一度电可以7.19，所以这个也是值得期待，因为它是属于比较。因为我觉得电动车厂，车厂他们现在推出的第二波大部分都是以中大型房车，其实它这个的竞争对手就是什么，宾士的 EQE， 但是它没有 EQ 这么贵了，我相信大概是在200万上下。好，那这个没有想2023年的确定时值，它只是说2023年会推出来，那我想最快要到年中。好，那我们再看 Kia， 一样 ，Kia 的 EV9， 你看我们其实它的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集团的这个代号69，他们。数字越大，当然就是车型是越大的，一直往上，一直往上。然后我们看 EV9，你看来到快，已经快接近最顶端了哈。那一看就知道这个是3排座的 SUV， 正规的3排座的，而且你看它的造型真的非常非常的前卫哈。我们常讲 Kia 的造型设计真的是现在都很让人家印象非常深刻。你看它整个这样的一个设定，一样，它的电动，它的底盘跟 EV 的底盘一样，也是采用 EMG GMP 的这样的一个电动底盘。然后呢，它一样跟他们都采用什么400伏跟800伏的一个电压，然后支援快充350 kW， 所以他们的充电都很快，10%到80%大概都是20分钟上下就可以的。而且呢，它的马力呢，它有320匹，然后高规的有576匹。好，然后里面当然三排座非常非常的宽敞，然后。最重要的是，你看它整个设计哦，隐藏它的头灯都属于隐藏式的，它可以整合在整个水箱护罩这边里面。然后它这个引擎盖后面呢有一个太阳能板，多少可以补充一些电，所以它整个设计是非常非常的前卫。然后台湾呢 ，Kia 也会确定也是2023年测试它的第二部电动车，确定这台会进来，会进来。2023年非常期待这台车，对，如果在路上看到这部会很亮眼，是重点又有实用性，对，相当实用。对，好，谢谢坤仁哥的分析哦，我觉得好期待哦，没想到2023年啊，电动车真的要大放异彩了。可是你看到各家车厂都在吹电动车，但是有一些电动车必须要解决的问题嘛，对不对？是，现在以电动车来说啊，可能一般的保养会觉得说非常省时，而且也没有什么需要特别去注意的。大家不是说就是开电动车比开油车保养还要省钱？对，但是呢，当你的车辆一些组件出现问题或是有碰撞的时候呢，这时候维修的难度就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大家我们这边有整理出来，不回原厂修不了。例如说像特斯拉或是我们现在各个传统车厂，它所推出的电动车，你是没办法到一般的维修厂去做维修了。对，甚至你开过去，其实外厂他们基本上也不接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对，因为第一个它的相关的器材没有，再加上电动车虽然我们一般使用它是非常安全的，可是技师他们在维修的时候会有高电压直流电的问题，对，所以基本上都是回到原厂来做维修。嗯，另外一部分就是维修的时间是拉长的，跟传统油车来比，因为它的零组件啊，或是一些模组化，你可能要修的话，都是必须要带料的，所以在厂内维修时间还有拉长很多。再来技师门槛也提高了，以我们现在传统车厂
他来做电动车来说的话，他一定是有专门的技师在负责电动车啊，所以他跟一般的油车的师傅是不同不共用的啊，所以我们在维修上你可能要排队啊，就会在这边啊。那第四个呢，我们整理出来是零组件又贵又难修啊，主要是原因是例如说像电动车它三电的模组啊，包含电池、马达、电控，如果说其中一个出了问题，原厂来说的话，现在都是整个模组要更换。即便他知道说里面可能是一个小零件啊、电阻啊、电容啊、可能坏掉，但是他在维修上他必须要整个更换，才能确保安全性。对，确保说整个模组的安全。那这个又衍生出来，如果说我们今天在车辆要做维修啊，或者说我们今天碰撞到的话，例如以特斯拉来说，比较高规格的 Model S。它整台车的铝合金是非常多的，那铝合金你在碰撞到的话，它基本上都是要整个更换掉，没办法像我们传统的钢材去做钣金来做维修，一定要整个更换掉。所以相对来说，当你车辆碰撞的时候，它的整个出险的费用是非常高的。哦，这国内的保险业者就有去估算，大概电车它的整个出险的费用呢，是比一般的油车要贵30%的，所以贵的非常多。所以最近如果特斯拉的车主可能在这几年哦，你可能一开始的保险费率是比较高的，到后面两三年发现说它其实是有在调整，经过精算以后是有把保险的费率是调高的，是有这样的状况。因为出保的几率还蛮高的。对，应该说出保的费用来说是比当初他们预估的要高的，高很多。对，了解。好，谢谢杨斌的分析。所以大家你会发现啊，不论是周围的厂商啊，甚至于连保险业者都在应对说，接下来可能会有越来越多的电动车的出现，所以大家在买电动车的时候，也要稍微的考量一下你自己日后可能会面对的问题。